这件事儿其实只是萧小姐想办一场假婚礼，来躲避二位的逼婚而已。她并不是真的想要嫁给白岩，所以才欺骗了二位。马可爱，谁说我不会真的嫁给白岩的？什么意思？我是说，这一切都是假的，其实只是萧小姐给二位做了一场戏，也算是完成她的一个心愿吧。啊？演戏啊？还愿望？哎，我说你们酒店，你们什么钱都挣啊？萧先生，萧太太，实在是很抱歉。其实，萧小姐和白岩他们……马可爱，你有完没完呢？你知不知道你这样子说下去，我爸爸妈妈就永远不会同意我嫁给白岩了，他们会永远认为这是一个骗局。你到底有完没完呢？萧小姐，请注意你的行为。萧子琪，你闹够了没有？是，我胡闹，我莫名其妙，我无理取闹，我处心积虑，好了吧？可我就是爱你，我做错什么了？子琪，子琪，要不要喝点水？你找我？你女儿呢？我给她开了一间房间，孙茜在带她。所以这就是你当初离开我的原因。
马总，你怎么了？干嘛？那个，你要是不舒服或者头疼的话，反正我这个人也不是很会安慰人。但是说，你如果说需要一个拥抱的话，那我可以。谢谢，不需要。马总，你想哭你就哭吧，没事的。这谁还没个脆弱的时候？何况是个女人呢？你说，当着这么多人面被人推，确实挺难看的。让你失望了，我既不难堪，也不想哭。那你是在干嘛？思考人生？我只是觉得自己什么事情都做不好。你说的对，我认为的开心不一定是别人认为的开心。其实我今天承认这只是一场戏，是我避重就轻。我不想让萧家父母觉得白岩是个骗子，我认为这样做才是对他们最好的。可是我想错了，萧子琪才是最了解他父母的。的确，如果他父母都认为白岩是骗子的话，那么就会否定他们的感情，也会否定他们的过去。他们一定会认为这一切都是萧子琪编造出来骗他们的。你是说白岩和萧子琪有过去？我算明白了，难怪你会答应他这么奇葩的要求。其实是萧子琪有求于你，对吧？面对那样一个对感情奋不顾身、不顾自己一切的女人，我真的没有办法拒绝她。但还是我想的太简单了。现在弄得两边都不是人，酒店的婚宴也取消了，什么都被我弄得一团糟。其实你也没必要这么悲观。萧子琪他就是一时生气，他现在还没转过弯来呢。至于萧先生和萧太太，虽然是我们的重要客户，但是我认为天下父母心还都是一样的，只要萧子琪没事儿，他父母就没事儿。怎么样？我这么说，你心情有没有好一点？你呀，只需要负责哄好萧子琪，让他知道你的观点。当然了，不用太感谢我。放心吧，我并没有好一点，所以不会谢谢你。哎，你就告诉我怎么能让心情变好？你告诉我，奉陪。来，站这儿。啊？站这儿。小丫头片子。马总，姐姐，我爸爸是不是犯错了？你会开除他吗？依依乖，依依的爸爸没有犯错，犯错的呀是姐姐。姐姐犯了什么错？对了，你能不能帮爸爸跟漂亮姐姐道歉？漂亮姐姐？啊，依依说的是萧小姐吧？嗯。你小大人。依依不用担心，这件事情啊，爸爸会把它解决好的。姐姐，我告诉你个秘密。啊？其实我认识那个漂亮姐姐。啊，我想起来了，昨天你们不是才在这见过面吗？不在这里。不在这儿。依依不在这儿见的，是在哪里见过漂亮姐姐？爸爸的钱包里呀。什么爸爸的钱包呀？爸爸的钱包里。漂亮姐姐和爸爸在游乐园，后来我也要爸爸带我去了呢。那依依的爸爸有没有跟依依聊过这个漂亮姐姐呀？
没有，不过爸爸总是拿出来看，有时候会笑，有时候还会叹气。马总，你别看我，我不知道。再说了，小孩子说话不一定是真的。我说的都是真的，不信我拿给你们看。哎，依依。依依，你慢点儿。马总，你没事吧？依依。肖先生，肖太太，实在对不起，马总让我代替酒店跟二位说声抱歉，是我们考虑不周，这件事情给你们带来了麻烦，我们酒店一定会想办法弥补的。子琪都跟我们说了，马总之所以有所隐瞒，是为了替子琪保密，也是为了酒店方对我们有个交代。子琪冲动地推了马总，是子琪的不对，对此我替子琪向马总道歉，但也希望马总能够体谅子琪。你们的事情，子琪也跟我说了，无论真假，我们都不能接受你和子琪在一起。如果是真的，那么你不负责任的离开，对子琪的伤害，作为父母，我们无法接受。如果是假的，那么你为了钱，什么都可以做的人品，作为父母，我们更是无法认同。白岩，你手机怎么打不通啊？依依她不小心跑步时候摔倒了，头部流了很多血，怎么都止不住。我已经让孙倩送她去医院了。他流血了，他不能流血的。我知道，我已经跟医院打了招呼，让他们准备了 AB 型的血袋。你怎么知道？阿总，你没把这个给他，白现在很需要钱，这个卡没有密码，我待会过去找你。依依住院了，你现在赶紧跟我去一趟医院吧。依依住院了，可是跟我有什么关系呢？你不去一定会后悔的。依依病得挺严重的，是血液病。白岩的血型是 O 型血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啊，你怎么知道的？你让我找他假扮新郎，我当然要看他的员工资料了。有关系吗？当然有关系。依依的血型是 AB 型。你的意思是说？没错，就是你想的那样。而且现在我已经能够确定，白岩他不仅还爱着你，而且爱得很痛苦。
其实，依依是我姐姐的孩子。我父母去世以后，我就跟我姐姐相依为命。但是她的婚姻并不幸福，她的丈夫抛弃了她。法院又把孩子判给了她的父亲。于是我姐姐的身体就一天比一天差，一天比一天差，直到她最后就自杀了。难道依依的父亲是因为依依的病情抛弃了他？当时我接到医院电话的时候，依依已经晕倒了。他爸爸打电话问我要钱。你们不知道，这个混蛋竟然虐待依依，他把依依打得浑身上下青一块紫一块的。依依住院，就是因为他失手打出了血，那个血止都止不住，止都止不住。所以，你就把依依带走了？对，我给了他一些钱，我就把他带走了。反正他也觉得依依是个包袱嘛。当时我没想到他一而再再而三，天天问我要钱。他说这是抚养依依的条件。这世界上竟有这么狠毒的父亲。现在我是依依的父亲，我不能让他觉得他在这个世上没有爸妈，所以我就发誓，这辈子一定会好好保护好他的。这就是你离开我的原因。也不完全是吧，子谦，咱俩本来就身份悬殊，咱们在一起肯定会遇到很多的困难。如果是我一个人，那可以，我努力克服所有的困难，行。我要做一个配得上你的人。可是现在呢？我有我的女儿，而且她现在又这样。我没有信心能担负起这些东西。就是因为现在你的情况是这样，所以你更需要我陪你一起承担啊。我不愿意你跟我承担，我也不愿意打扰你无忧无虑的生活，你自由自在的多好。我更不愿意因为我去改变你的人生规划，你知道吗？况且你就是我的人生规划。况且你认为的幸福，不代表是我认为的幸福。你凭什么要帮我做决定呢？好了，不说这些了，我们的事情已经过去了。现在我是我，你是你，你对我来说就是我们酒店最尊贵的客人，好吗，肖小姐？白岩，你敢说你不爱肖小姐吗？我为什么不敢？好啊，如果你敢的话，那就把你的钱包拿出来给她看一看，敢不敢？你敢吗？我看就没这个必要了吧。我看不是没有这个必要，是你根本就不敢吧。因为你的钱包里一直都放着你们俩在游乐园的那张照片，不是吗？你怎么会知道？白岩，承认自己爱一个人，真的这么难吗？白岩，你还留着我们的照片，你是爱我的，对吗？子琪，你难道还不明白吗？我们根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我白岩要不起你啊！肖先生，肖太太，这个是白岩多年以来为依依治病的医疗清单。我想你们看了以后就会明白，为什么白岩看起来那么爱钱。我相信
白岩绝对是一个可以值得托付的人。马总，你……白岩，逃避自己的感情并不是伟大，而是另一种不负责任。既然恋爱是2个人的事情，那么要不要得起，也不是你一个人说了算的。马总说的对，逃避就是辜负。我和子琪妈妈都认为你要得起，那么现在你敢不敢要？没错，你们之间的差距确实很大，但我说过，我看重的是人品，是可不可以对我们子琪好。至于其他的，我说过，我不在乎是否门当户对，在你的身上，我看到了责任和担当，重情重义，为了姐姐的孩子，为了子琪的幸福，你愿意牺牲自己的爱情，这种人品，我萧云认可。白岩，我问你一句，你能否抛开你认为的所有问题，担当起对我女儿真正的爱？子琪，如果你可以原谅我以前所有的自以为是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有成就感？你差点牺牲了整个酒店，成全了这段爱情。我做这些不是为了成就感，我只是不希望一段爱情会以遗憾告终。你有过遗憾吗？有过，而且是永远无法弥补的遗憾。这么严重？要是不想说，就别说了。我曾经很爱过一个人，很爱很爱的那种。可是有一天，他突然消失了，我甚至没有机会见他最后一面，也再没有办法跟他说我心里的感受。所以我不希望萧子琪会跟我遇到同样的事情。遗憾虽然是终身的，可人生还是自己的。只有忘记过去，才可以重新开始。我这个人不太会说安慰人的话，这句话也是从电视里学的。要是说的不对，你别介意啊。谢谢你的安慰，这些道理我都明白。可是有时候说起来容易，做起来太难了。何况有些感情，可能真的很难忘记吧。走吧。子琪啊，你一定要好好的啊，乖乖的，乖乖的啊，不能再任性了啊。哎，啊，子琪，白岩选择留在酒店继续奋斗下去，你可不要一直留在这里，影响人家哦。
怎么会呢，爸？您就放心吧，我过2天就离开了，而且我已经在这附近找了一份工作，以后每个周末过来看白爷。不用啊，你完全可以在爸爸的公司上班嘛。那怎么行啊，妈？白爷都选择要靠自己了，我怎么能拖大后腿啊？马总，非常感谢，把我女儿留下了一个可以值得托付终身的人。是萧先生跟萧太太爱女儿胜过一切，是你们2位给了萧小姐一个最好的安排。子琪要有你一半懂事啊，我就放心了。啊，对了，我听子琪说，JR目前遇到了一些麻烦。我和润金支行的行长是老相识，可以介绍你们认识啊。喂，哎，喂，马总，咱们酒店是又来大明星了吗怎么了吗？ ？5个助理，行，你帮我查一下是谁。为什么又是我去啊？因为我是你老板。行，你最大。爸，我又来看您了，跟您说个好消息啊，那个萧先生已经答应把支行行长介绍给我认识了，我会好好把握这个机会的。这几天，萧小姐的事情也解决了。说真的，我真的特别羡慕他们。虽然她总是跟她的父母有很多意见不合的时候，也总是争吵。但是看得出来，他的父母真的很爱很爱他，不管最后他做了什么样的决定，还是很支持他，也一直陪在他的身边。我真的好羡慕他，不管他多任性，不管他有什么样的想法，也不管他的父母怎么抱怨，毕竟他们3个一直都在一起了。可是我都想不起来我们一家3口在一起的日子了。以前我一直都希望能有一个人像爸爸一样陪在我身边，照顾我，爱护我。不过好像真的有出现过这么一个人，可是真的很不公平啊！他突然就不见了，我再也见不到他了。爸爸，我现在只有您了，您快点醒过来好不好？我等着您啊！目前来看，我们的材料还不够全面，这样根本不足以打动银行。即使见面，也只能和他们争取一下，在银行下户之前，至少要做到业绩上升，材料充分。
来了。找我什么事儿？怎么了？这副鬼样子？没事，关门了。哎，等等。啊？你手怎么了？你这是要造反吗？谁让你进来的？哎，你找我干嘛？本来有事儿，现在没事儿了。什么事儿？你不是说让我调查那个人的来头吗？查到了。并没有。没有，你来干什么？杨丽说再给他点时间，必须要1整天才行。最多在1个晚上，不能再多了。坐下。你怎么还随身携带这些东西啊？当然了，作为我们这种经常受伤的人来说，受伤啊就和吃饭一样。我从小是和养父一起长大的，养父身体不好，所以我就一直照顾他。你的手怎么划破了？刚刚不小心划的。你怎么随时带这个？我妈妈说了，我是随时随地都会受伤的人，必须带在身上。你说也真是奇了怪了，我5岁之前的一点记忆都没有。你说是不是让脑子给烧坏了？现在看来的话，应该是这样。怎么了？心情好了？啊？我那是故意给你留一个口子，让你讽刺我，没想到你还真钻进来。哎，我这种牺牲小我成就大我的精神，真是感动天感动地呀！你呀，要是真有这么好的精神的话，倒不如赶紧去查我需要的东西了。我说你们女人还真是翻脸比翻书还快啊！才知道。哼，拿人手短，走了。快点来了来了，怎么才来啊你？有事儿吗？事打听怎么样了？切，能让我杨丽包打听的就你了，哥。行，你最厉害，说事儿。行什么行啊？你看你这态度。别废话啊，说事儿。我就说。哎，你们俩过来。
2分钟之内把箱子送到我房间。真是穷人丈夫，他是不知道该怎么做了吧？确实太过分了。孙健，你没受伤吧？夏哥，我没事儿，就是淋了点水。这口气我是咽不下去，不就是个小丫头片子吗？我不信我治不了她是吗？是。哎，是什么事？你别告诉我你要对一个小女生动手。她都耀武扬威到这个地步了，是男人就不应该再忍下去。但人家是个小女生啊，你弟妹都被欺负成这样了，不应该该出手时就出手吗？干就完了。是。这个，你想什么呢？是不是我认识的夏雨晴呢？哦，你是不是怕那个马可爱？谁怕他呀？你疯了吗你？去就去，看我一出手，还有他什么事？夏雨晴呢？不知道，马总。马总早上好，夏雨晴人呢？我也不知道，他们不让我跟你说。不让说就是知道了。马总，其实这件事情我不知道怎么跟你说，他们不让我跟着，不过我要跟你说了，千万别说是我说的。快说。他们可能在于甜甜那层楼上。于甜甜？对，就是这2天来了之后，把整个酒店每个部门都折腾了一遍的那个女客人。他们去找于甜甜干什么？其实不瞒你说，昨天于甜甜她刁难我，让我全身湿透了还在干活，一个房间打扫了4个小时。杨丽她气不过，就找夏哥帮忙说要教训。什么？不是马总，这件事情你也别生气。于甜甜她就是我们之前酒店的一个前台，她这次回来一定不安好心。她以前是谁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她现在是我们 JR 最尊贵的客人。如果这件事情他们被投诉了，他们俩可以直接离开酒店。马总，还有，如果这一次夏雨晴跟杨丽给酒店惹出什么麻烦，你也有连带责任。马总，对不起啊，我。
次我真不是故意的。你们两个人不知道酒送错了吗？没有啊。哦，这个是我们礼宾部特意为于小姐准备的豪华 VIP。对，没错，我们确实为于小姐准备了豪华 VIP， 不过不是这瓶酒，是豪华 VIP 美容 SPA。没关系啊，就当是送我的好了。GR 新任继承人想必对红酒一定有自己独特的品味，所以我想请马总替我品鉴品鉴，如何？怎么？看马总在犹豫什么呢？是不是这酒根本不是送错了，而是被谁下了毒？这绝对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马总的表情，想必味道也不怎么样。帮我退了吧，3天后换瓶更贵的。哎呀，真是太不好意思了。不过这酒是送的吧？当然。还好是送的。成事不足败事有余。房间有没有人？没有，马总。让开。马总，马总，哎！你来真的？你别吓我啊！就那几口红酒不至于。就是。你们确定没加料？美男计。你说这美男计固然是可以的，但是你几个意思啊？你在怀疑我的颜值吗？那不行，你去。我的实力，我倒是相信，但是这次你可能得帮我。为什么？你不是嫌弃我吗？你没有衬托，哪能凸显我的实力啊？嘿！马总，还笑你们？就这样。啊，就这样。还笑？你们知不知道，刚刚差点因为你们的鲁莽闯了大祸。老板大人，我们不已经是悬崖勒马、迷途知返，浪子回头了吗？幸好是这样，要不然的话，把你们两个变成红酒，都补偿不了我们酒店的损失。是，可不是嘛！庆幸啊，我老大临时改变主意啊，改用美男计，不然的话，真的不仅仅是咱酒店的损失了。美男计，他，
应该算是权宜之计吧。当然了，权宜之计你也不懂，回头我给你科普科普啊。用不着，你们两个不管是什么计，都给我用在正确的地方，少在于甜甜那里惹麻烦。你们知不知道，肖先生刚刚才让我们有了见银行行长的机会，我每天为了准备材料已经要忙死了，所以我不希望酒店在这期间再给我出现任何问题，明白了吗？听明白了。还有，给我查一下那个刘斌。公关部刘总。为什么呀？因为我是你老板啊。嘘，让他先走。刘斌每天固定要喝2杯黑咖啡，分别是早上9点和下午2点。每天必须要喝1500毫升的水，1周去2次健身房，去3次朋友聚会，可以说是生活十分有规律，无任何不良嗜好。直接给我结论。结论就是一位堪称完美的好好先生。不像啊。怎么不像啊？对了，他还持有酒店股份，是你父亲教育他的。好像是因为他每次都能很好的化解酒店危机。你父亲称他是勤奋且称职的公关部领导。可能人不可貌相吧。这样吧，你再去帮我查一下，刘斌和于甜甜之间是不是曾经有过过节？为什么呀？因为你是我老板，孺子可教。冰雪聪明。请进。刘总，马总，我家里出点事儿，我想请假5天。很急吗？有点着急。刘总，你也知道酒店现在的状况，您是公关部的，责任重大。当然，我也知道家里的事情也同样重要，所以呢，我希望您能够把手头上所有的工作交接好以后再离开。我相信，只要您交接得快的话，是可以很快请假的。好，那我就尽快交接给我的助理。不用了，直接交接给夏雨行就行了。这样便于我随时能够知道酒店需要面临什么样的公关。毕竟您的助理不像您一样有经验，我不放心。啊，对了，酒店的合作商周宇好像马上就要入住我们酒店了，他的太太已经先行入住。不过他好像对我们酒店有什么成见。你也知道，我们酒店现在是困境期，坚决不能再和任何合作商之间出现问题。您说的对，可是夏雨行呢？您放心，您不在的期间，我会全程把关的。好吧。看到了吧？现在知道为什么了吧？好像有点知道了，可是还是不知道。于甜甜预定的房间还有5天到期。哎，为什么我觉得你每次都能未卜先知啊？比如白眼女儿的血型，比如你说的，我冰雪聪明啊。哦，好，我知道了。行，就这么着。刘总，最近过得好吗？于小姐，我们好像不太熟吧？您似乎应该称呼我为周太太。周太太，您这是去几层啊？刘总，你怎么了？你都出汗了，很紧张啊？我紧张什么呀？是呀，您紧张什么呢？
不急，还没轮到你。刘总，您不也下楼吗？雨贤啊，我呢是奉旨来给您交接工作。好，来这份，哎，这几份资料，好，还有这个，好，还有这份，好，好，还有这份，好，谢谢刘总。哎，没事。我能向您打听件事吗？啊，你说，就是您认识咱们酒店新来那个于甜甜吗？于甜甜啊，我不认识啊，怎么了？不会吧？听说她很多年前就是咱们酒店的前台，您不认识？那个于甜甜，于甜甜是吧？我不认识啊。酒店咱们那么多人是吧？我估计人事部都认不全，更何况公关部了。我不认识。也是，不过没事。我就是觉得这个人特别难缠，想跟你打听一下他的底细。好，这样，雨翔，你就坐我这看吧。啊，来，坐。去，别客气了。雨翔，有什么不懂的问题啊，你可以直接问小赵啊。谢谢刘总。哦。夏雨晴，你这是为了爱情，还是为了事业呢？竟然这么谨慎！哎，原来于甜甜曾经协助过刘冰解决过一次公关危机，对方是……好像知道什么了。刘大总监，你千防万防也防不住小爷我是个数字天才加过目不忘吧？白开了，这什么呀？那么多年前一个女员工自杀的资料还成绝密了，至于吗？没劲。不对啊，同样是危机公关资料，为什么这份就成了绝密文件？完了，我又给忘了，都怪这个男孩，那天给我安排那么多事情。得了，那是企业总监，别往心外了，这个我下。等着我啊！我跟你们说呀，
我老公啊，就是这点不好，总是乱花钱。我说了他不知道多少次了，根本就不听。你看这个包包，他非说很多女明星都拿，就要给我也买一个。其实我觉得这个风格不太适合我的，可是我要是不拿呀，他可要不高兴的。甜甜，你可真有福气，不像我老公，从来不会自己买东西，只知道把卡给我，让我去刷，敷衍透了。是呀，我也特别讨厌我老公，什么都懒得做，生活也没有规划，完全不能自理。哎呀，甜甜，这么好的老公，你是上哪儿捡到的呀？我和我老公啊，就是旅游的时候在这家酒店认识的。你们呐，别身在福中不知福了。哎，甜甜，听说你老公经常带你去旅游，前段时间你们又去北欧了。是呀，他特别喜欢给我拍照，我都烦死了。哎，那个谁啊，你过来一下。哦，于小姐，把这个拿走放一下。好。这里啊，都是我们这次旅行拍的照片，反正也是闲聊，就放给大家看看吧。好啊。夏哥，于小姐酒我还没找到，你现在马上去找一模一样的，算我的。这个，快去啊！现在是我们酒店非常时期，不能得罪那位神。快去。哎，好。这个女孩长得好像你啊！哎，不是，真的像啊！是真的像啊！是她。住口！你果然不安好心。长得好像啊！你看呀，一模一样。我也觉得就是。刘总。看来您的假期只能无限期推迟再休了。于甜甜投诉，并且她的先生周宇今天中午就会到酒店。这次的危机公关非常的重要，如果供应商出现了问题，那么我们争取银行贷款的前期准备就全都白费了。马总，这我家里真的出了很着急的事儿啊。酒店的事情同样也很着急。赵总，您的经验丰富。市场部这边协助公关部解决一下这件事情，而且我们酒店的业绩也要准备做上去，所以这段时间麻烦赵总也辛苦一下。马总，我认为这件事情是谁惹出来的，就应该由谁负责。作为公关部的总监，不是应该解决任何人惹出来的麻烦吗？所以这件事情，刘总的确应该负责。可是。之前您已经让刘总把工作交接给了夏雨晴，那么就意味着他将暂代这个位置。如果您要是因为他是您的心腹就袒护他，恐怕很难服众。夏雨晴只是了解目前工作的进度，并不是暂代。当然，这件事情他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。所以夏雨晴，这件事情你和刘总一起解决。如果解决不了，你和刘总一起写好辞职信交给我。不是马总，你马总，这件事真不是我干的。肯定是有人在陷害我。那个 U 盘是我亲手从于甜甜手里接过来的。你说于甜甜总不能自己害自己吧？不管是不是你，这件事情你都必须解决，无论是为了酒店还是为了你自己。你不是一直号称自己有多聪明吗？怎么了？这么点小伎俩就把你给难住了？不是你的错，是谁的错？尊敬的马总，你这个理论简直流氓的我无法反驳。夏雨欣，我想
可能都不需要2个月吧。现在才短短的2个星期都没到，看来这个赌啊，我赢定了。我算是明白了，我就是传说中的背锅侠。周先生你好，我们已经为你们这位新来的马总可真是个大忙人啊！我这个小小的供应商，他是不会放在眼里啊。周先生您误会了，我们马总现在在您太太那。我太太，你们JR肯定不会把我太太放在眼里。我确实没想到我太太会在这里受到欺负。周先生，我看您是误会了。以你们JR现在的状况，我觉得是最适合收购。我作为供应商，应该早点做好准备，提前抽身。我太太呢？请跟我来。怎么样？咱赶紧找个地方投简历吧。这么严重？早知道他刁难我的时候，我就不跟他计较了。早就听说周宇是个宠妻狂魔，这真是简直是要把酒店给炸了。没想到于婷婷捡了这么一个宝贝，难以置信。甜甜，老公，哎呦，你来了，我给你准备了你最喜欢吃的水果。哎，好，就你最贴心了。甜甜在这儿受了欺负，马总，你信不信？我明天就可以让JR大换血。周先生，我们其实并没有。我想，我们和JR的合作需要慎重的考虑一下。我累了，你也累了吧？那咱们赶快休息。马总，我们需要休息一下。